第三届世界顶尖科学家论坛昨天在上海闭幕，包括61位诺贝尔奖得主在内，近140位全球顶尖科学奖项获得者通过线上线下结合的方式共同参与，阵容堪称史上最强。当100多位世界最顶尖的科学家聚在一起，都聊些什么？我们先来看看他们带来的新成果。为什么会有路痴这种现象？科学家发现，这是因为他们大脑中的定位系统不够灵敏。大脑是如何找路的呢？2014年诺贝尔生理学或医学奖得主爱德华·莫索尔和梅·布莱特·莫索尔分享了他们还未发表的最新研究成果。实验鼠大脑细胞的网格图呈现了各种具有导航功能的细胞通过神经元传导进行交互运动的轨迹，揭示了大脑是如何完成从 AD 到 BD 找路的过程。科学家们甚至发现了实验鼠的头朝向细胞在做出方向选择前，往往都会经历0.1秒短暂的左右摇摆的犹豫期。以往的研究成果已经发现，在大脑内嗅皮层有帮助定位的位置细胞、记忆路径的网格细胞和选择前进方向的头朝向细胞。不过，之前科学家们并不知道它们之间是如何协作的。通过机器学习和算法推演，我们可以发现关于动物导航的更多秘密。如何用科学战胜疾病，是科学家们永无止境的追问。2013年诺贝尔生理学或医学奖获得者兰迪·谢克曼，其研究对象是帕金森症。虽然目前该病的成因尚不清楚，但他提醒我们，当身体出现这些症状时要小心，很可能是帕金森症要来了。For instance,比如说，很多最终患上帕金森的患者都有肠胃紊乱的问题，便秘就是一种常见的症状。还有一种症状，几乎80%的情况下都有，那就是快速眼动睡眠障碍患者失去了分辨噩梦和清醒思想的能力，可能会在梦中手舞足蹈，把自己或者伴侣弄伤。在2015年上映的电影《蚁人》中，主人公将自己的身体缩小到极微小的尺寸，得以进入微观世界，从而完成了一项项拯救家人和朋友的任务。厦门大学教授侯旭自称现实版的蚁人，在论坛上，他拿来了来自微观世界的作品——仿生纳米多尺度孔道系统。我们就可以去检测在那么小的一个什么尺度下面的物质传输的行为。那么 DNA 当它穿过纳米孔的时候，它的空间位阻效应或者它的表面电荷的相互作用，得到不同的电流信号。那么这样我们就可以解读什么 DNA 的序列，对一种比如说一些病毒啊，或者一些特定的一些细菌啊，或者各种方面的检测的话，它带来一种可能更高效、可能更高敏感的这种检测的新技术。侯旭说，基于近期仿生学研究进展，科学正越来越回归大自然本身，并从中汲取灵感。越来越多的材料已经可以不依靠人为干预，只通过自身结构就能实现某种功能。荷叶为什么是自清洁？蜘蛛丝是吧？蜘蛛丝它为什么可以什么很好的弹性？鲨鱼皮它的节能减阻，自然它经过了那么长时间的10万年的进化，它们有很多巧妙的设计。我们通过人工的方法，去先把它的机理搞清楚以后，通过人工的法去构筑它，那么这样的话就能开发一些全新的、也高效的这种新型的智能材料。